然后神奇的灰白，又是来到这个金牛这了。江南一阵啊，那个就是那个介绍人，他说，他说让我今天早上9点在这儿集合呢，就是办演员证。这现在应该就是这儿，反正他说的是江南一阵嘛，我就看到只有这儿有这几个字，就昨天来的这儿。也是一直在下雨啊，是下了三天了，这是第三天，这个雨还没停，反正一直在下。那么我就在这儿等他。哎呀，不知道是个什么情况，我就买了把雨伞。能看到吗？那么先到这里，待会儿再录。大家好，这是那个横店的那个庙啊，就是免费吃饭那个地儿。这遇到了好多这种穷眼。哎，今天是算走上这个正轨了。然后这些人都是等饭吃的啊，当然也包括我，就是这个地方。再给我上个镜。来上个镜。这个兄弟是和我一块儿来这儿的，今天刚认识的，同样的，坎坷的这个命运和身份，非常的搞笑，非常的有这个幽默感。还有这个兄弟胖胖的，也是非常的高大威猛。适合演这种虎威将军是吧？金色将军。对啊，你看还这么多有趣的人，好多人都来了。今天才像横店的一天，起码不那么孤独，对不对？这都是这个等戏的穷演。然后呢，这个横漂大酒店，这里头住着明星。刚才我们遇到那个三个那个化着古装去的那个小鲜肉啊，很白，皮肤很白，肯定是化着妆的。可是刚才我忘拍了，现在才想起来，待会儿拍一下吧，看看能拍到吧。这些都是穷演，现在是这些穷演上车，就是那个剧组的车，就是。我们现在还要等14天呀，我们没有办法，我们只能羡慕人家。你看，非常羡慕他们。哎，非常羡慕他们。哎，直到今天才羡慕这种感觉。我这个兄弟给买了一瓶水，谢谢啊，谢谢啊。那么这个视频先到这里。现在是我们到这儿这个店庙这儿，就是免费领取这个食物了。我们三个，那哥们儿不见了。然后后面是不是他吧？不是他。然后呢，在这儿领这个免费的饭，但是素菜啊，没有肉，素菜也不错啊，能减减肥，吃了也健康，是吧？你看这个小朋友，多么可爱，非常有意思，非常好。今天我才觉得啊，这个期待已久的这个横店的这个感觉啊，应该是这个感觉嘛，对吧？看到那个剧组车呀什么的，啊，这个庙这种，今天才算是真正的来到横店的这种感觉。那么这个视频先到这里。是我们拿下来的饭，就是斋饭，也不错啊。你看，这菜也是很漂亮的。然后大家有的在外面吃，有的在里头吃，里头不让拍啊。那我们开始吃了。这是每个人吃完饭自己洗碗，然后再放回去。我觉得非常好啊，自食其力，不要就是说自己吃完了让人家给你洗，本来也是免费的饭嘛，自己洗我觉得是挺好的，也能体现出自己的一个。怎么说呢，自己的事情自己做的这种感觉吧，非常好啊，饭也挺好吃的。刚才呢看到这个招聘信息，就是这个扮演死尸呀什么的演员，100块钱10个小时，每个小时10块钱，就是超了另加，然后包吃包住的这种乱七八糟的。然后刚才我们打电话了，联系了一下，说一会儿过来接我们，然后我们再看。这是琼岩等戏的演员部，这是。先问美女有没有男朋友啊？你不要打我主意，不该问的不要问那么多，我是不会跟你，不可能那个，我不可能让你当我男朋友。如果要我当，你要当我男朋友，我就给你气几脚。哎，他
干嘛？去哪里呀？回家。然后呢？上班。不上班行不行啊？不上班你养我。哎，我养你。傻瓜，你先照顾好你自己吧。